够了啦，够了啦，够了！连喊三声，真的动不掉。林北好友恐吓案，到头来自导自演。出包后还秀民进党证，高喊我是党员。哦，当年啊，说我韩国瑜挺农民的，吴怡宁不挺农民的，结果这样子的人超级韩粉，然后加入民进党，这很明显是有目的嘛。韩国瑜要竞选这个高雄市长的第一个时间，三月的时候，站在他身边的人是谁？就是国民党的立委，当时的张立善，质疑林育宏简直就是台版无间道。入党时间点2020年3月，正是韩国瑜因为落跑选总统遭连署罢免之际，正巧负责恐吓林育宏的许哲斌曾为云林张家服务，不止张家俊选立委时担任发言人，也当过张立善小编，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这个组织，从林北啦，还有很多的这些网络上我们都在散播假讯息，或是在攻击政府的这一批人，他们长期这么样的做，而且长期的话就是在张家的旁边。云林张家卷入林北好友自导自演案，苏志芬还秀出云林县长张立善的群组截图，要求检调彻查张家群组，揪出假消息的幕后凶手。每一次遇到选举前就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而且是一再的重演，从阴影的事件延伸到的是后来韩国瑜借此风而上。回顾林育宏扮演受害者后，第一时间蓝白都跳出来，站在同阵线猛攻执政党绿色恐怖，现在全部惨遭打脸，尤其是前立委黄国昌。我就说这个社会上一定有 假消息假新闻嘛，所以当然这样的，我们应该是谴责造假人嘛，不是谴责那个被骗的人吧。假戏演完了，真正的政治攻防才要上演。经济新闻李铁马恩凯台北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经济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